大家好，我是乐队学院二年级的小提琴陈静达。大家好，我是乐队学院二年级的小提琴于润超。大家好，我是程敏，上海交响乐团的大管带的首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刚，现在就读乐队学院2017级，主修打击，而这位是我的老师卡莉妮。大家好，我是上海乐队学院的陈怡珍。嗨，我是刘玉静。大家好，我是上海乐队学院2017级低音提琴专业学生张凯旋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乐队学院2年级的学生啊，我的专业是长笛，然后我叫黄芳宇，我是学院鼓，我的专业是当铜管。Hi everyone, my name is Guillaume Marco. I'm the concertmaster of the Shanghai Symphony Orchestra. 大家好，我是2017级大管学生陈佑安。大家好，我是2017级的大管学生石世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上海乐队学院2017级曹新杰。Hi, my name is Daniel Remy and I play French horn with SOA year 2017. 大家好，这是佩，我是上海交响乐团的乐队首席。是上海乐队学院的老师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上海乐队学院的教师，我们在此代表我们全体教师和学生们祝大家2018新年快乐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 Buon anno a tutti voi. Happy New Year. Happy New Year. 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 Happy New Year。 祝大家2018年新年快乐。 I wish you all a Happy New Year。 祝大家新年快乐。 Bon année à tous。 祝贺大家，祝贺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拜拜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然后在2018年希望愿望是希望能顺利毕业，然后找到工作。我的新年的愿望是乖乖练琴，然后能够吃香喝辣，就是还不会长胖。新的一年马上就要来了，2017年我相信每一个人都跟我一样有了很多的感受，也有很多的这个收获。那么希望呢，在新的一年里面，大家都能够有越来越好的生活，越来越好的心情，然后去面对我们所有的美好的事情。希望我的2018年可以把琴拉得越来越好。For this upcoming year, I've been invited to the Youth Music Cultural Festival in Guangzhou.Where I will get to play with Yo-Yo Ma and do Beethoven 3. 希望在新的一年里有更多的小伙伴加入到我们这个大家庭当中，期待您的到来，新年快乐。17年即将过去，18年就要来临，在这里呢，我想祝福一下，祝福关注乐队学院的、喜欢乐队学院的同学朋友们能够新年快乐。要感谢在17年来到我们现场听我们音乐会的给我们掌声的观众朋友们，谢谢大家。在新的一年呢，我们的愿望当然是希望我们的琴技能够更上一层楼。对，没错，除了我们自己的琴技之外呢，还要希望能带给大家更好更动听的音乐作品。对，让大家能喜欢我们的演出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